哎，这是哪来的小流浪猫？看着有点眼熟。下这么大的雪，估计没地方去了，跑到院里猫猫餐厅上避雪去了。它可能不知道我这里有好几个地方可以遮风挡雪。前几天做的4层猫窝的后续材料终于到了，就在这个大猫窝上给小流浪猫们做第2层。之前的小猫窝比较拥挤，有时候还存在霸凌的行为，再加上过2天北京就要下大雪了，而且零下将近20度。现在1楼猫窝的上面铺一圈木条，以便稳固。小菊，马上要有新窝了，我先试试地基稳不稳。用螺丝把木条和泡沫板连接在一起，拧了好多螺丝，终于拧完了，再上去试试稳不稳。我100多斤的体重站上去完全没问题。在地基上面再铺上1层保温板，都固定好之后，就可以安装2层猫窝的防雾支架结构了。我又切割了8根短木头作为房屋内部的承重支板，用强钉都固定上，这样子大体的框架就已经出来了。1楼的猫猫大堂，我打算做一个楼梯，直接可以通往2楼的，就在这个位置。我开了一个小洞，只让小猫上来的，所以洞呢开的比较小。洞开好之后，就可以在上面铺上支架了。2楼这一次是5个房间，现在先来做隔断。我先试试你开的门洞大小。总共是2个单间、2个大床房和1个阳光房，5间房。1楼通往2楼的阳光房还差一个楼梯，回家先做一个楼梯去。山里的夜晚差不多零下10度，真的太冷了。这个楼梯做的比较简易，可以辅助小猫们上去就行。做好了放下去试一下，看看大小怎么样。妈耶，这怎么还卡脑袋瓜呢？做的有点小了，又切了一块，真下大小应该差不多了。趁着现在还没有下雪，今晚要抓紧做了。打上胶，把3块后背板都给粘上。粘完后再来装侧板。这个是单间，开了一个比较大的窗户。小菊好像特别喜欢这个房间，她已经开始拆家了。没办法，这就是我的特产。另一间开间也是一样，开了一个大窗户。所有的隔断都已经隔好了，现在再来布置一下里面。开间就放1个垫子，大房间就放2个垫子，阳光房也放上2个垫子。内部布置完成以后，就可以来封门了。顶板是6块保温板，全部都铺上。阳台这里也铺上保温板，这样猫猫平时在这里晒太阳也暖和点。马上就要天亮了，先做成这样，明天再继续。小菊，你再等等，锅明天就能做好了。你可快点吧。小菊昨天就在这里睡的，她可真会找地方。我又在猫窝阳台这里加了一个小护栏，怕猫猫打架会掉下去，用螺丝再固定一下。另一边也是一样，加了一个护栏。我做了2个麻绳楼梯，这样可以辅助它们上2楼到开间。小黑爬麻绳楼梯爬得还挺快，两边都放了麻绳楼梯，它们顺着这个楼梯从这边就直接进入到房间里面了。哎，已经有猫进去睡了。最后一步，把窗户给封上，我贴的全是这种透明的，既可以看到里面，还可以让猫猫晒到太阳。赶在下雪前终于做完了，来看看猫猫的视角吧。下午刚做完，晚上就下雪了，下得好大啊！去看猫猫们，先看看第一个开间有没有猫。哇，有2只。中间的阳光房也有猫，这也有2只。旁边这里还有1窝在这睡觉呢。抱团取暖看来是不冷。看看旁边，诶，没有哦，有1只小黑。地上全是猫脚印，不知道那只花白猫找到窝睡觉了没有？找了1圈才看到那只花白猫挤在这儿睡觉了。大猫猫窝看来今天也是客满了。